18年前根本没有什么绑架案，那是你和我爸布的局，目的就是第一要避开你们得罪的人。你在怀疑我杀死你老爸？这怎么可能？我跟你老爸是多年的老交情，我能这么做吗？所以这个熊猫城很有可能就是帮我爸和木生偷渡回来的人，只要找到他就可以继续查下去了。他已经承认他就是方木生，虽然他说他不知道我爸到底在哪里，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爸已经死了，而且是被他害死的。翻开生命的篇章，虚脱着想，等待时间去拆穿，探索神秘的步伐，只为写下每种情绪的伪装，将眼前的面纱一一的摘下，在黑暗中重拾光芒。临近的白光，追逐回避的目光，折射出不可思议的模样。反锁秘密的胸膛，使劲的挣扎，但始终无法被埋藏。回忆总会纠缠每个自思念走远过的谎。哇，终于可以充电了。你有很多 miss call 吗？于洋找我很多次。喂，妈，你终于回电了。我发了很多简讯给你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之前在山区，讯号不是很好。那些简讯我看过了。我们现在不止确认帕菜就是木生叔，我们也在森林里找到一副白骨，怀疑是木生叔杀了爸爸之后，把他埋在那里。等 DNA 报告出来就可以确定身份了。答案不是在18年前就已经知道了吗？还需要证实什么？难道你不想知道真相吗？查到了，也改变了什么的。这件事，你不要再查了，就到此为止。好了，我也快回来了，我们见面再说吧。哎，王玉，你妈知道消息会不会难过啊？还没有什么反应，很平静。啊？他没有抱太大希望，所以不会感觉到失望。也许还觉得事到如今也改变不了事实。社长，警方对那副白骨进行检验，有什么发现？法医已经证实了白骨是属于成年男子的，不过从牙齿拿出来的 DNA 并不完整，而且18年前的档案资料也找不到，所以没办法比对。帕差已经承认了，他就是方木生，但是他不承认他杀了黄德良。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拿到那个档案啊？可以考虑用 reverse paternity testing 试一试。美国有个案子，法证人员就是利用2个孩子加上父亲的 DNA 进行反衬亲子鉴定，演算出母亲比较完整的 DNA profile。我跟你解释一下。孩子的 DNA 一半来自父亲，一半来自母亲。我们用于洋的 DNA 跟他母亲的 DNA 来进行分析，就能确定于洋的 DNA 里面
一部分是跟母亲相同的，然后另外一部分跟父亲一样的。我们通过这个分析，我们可以演算出于洋的爸爸黄德良的 DNA profile。那我现在就回家拿我妈的牙刷啊、梳子之类的东西就可以验了。我送你回去。哦，顺便去化验所。 OK。我去喝水。师傅，等我一下，快点。 OK。OK， 拿到了。再看我妈。很漂亮哦。她只大我16岁，所以很多人都以为她是我姐姐。来，走了，去化验所。哎，等我一下，我去拿我 bag。方木生承认杀了黄德良，法证连他杀人的匕首都找到了，证据越来越多，他只好认了。不过坚持是自卫杀人。是黄德良先动手的。方木生说，他们原本打算在小镇躲一段时间，后来他偷偷打电话给他老婆，知道他妈妈病重了，就用其他理由说服黄德良偷渡回来新加坡。上了船，才告诉黄德良他想回去看他妈妈。黄德良很生气，两个人就吵了起来。他们走进树林之后，黄德良就想拿刀杀方木生，方木生是为了自卫才捅死对方。这种说法死无对证，好像帮不了什么东西。那个家伙为了自保，当然会说一些对他自己有利的口供。其实警方应该带他到树林重叙案发过程，看一下有什么漏洞。没错。喂，黄生，什么事？你们先带帕菜过去，我晚上过来。等案子忙完之后，再和你好好喝一杯。秋月，先走了。案子很棘手吧？是不是案子牵涉到吴一阳的父亲？你担心他会受到打击？其实于洋很坚强的，他已经接受了他父亲不在的事实。只是有些事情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复杂。我的阿娜达也是很坚强的，没有什么事情可以难得倒你的。谢谢你一直支持我。你也茶凉了，我帮你换一杯新的。你殿下有一把刀，待会儿我会过来接应你。我们就是在这里发现白骨的。你说，你是怎么杀死黄德良的？你偷偷联络彗星，骗了我，自己先偷渡回来，这些我都不跟你计较。你现在还硬要冒险去见你妈，我妈就只有我那么一个儿子，我求求你，让我去见她可以吗？你去的话，一定会被发现的，到时候我们就前功尽弃了，你懂不懂啊？我会小心的。你放心，如果我被抓的话，我也不会出卖你的。只有死人才可以保守秘密。我跟你那么多人兄弟，你竟然要杀我灭口！兄弟，没有我，你有机会发财当老板吗？你只不过是我的一条狗。不听我的话，
我就让你从假死变成真死！咦，怎么没见到那些石头啊？你们真的是在这里找到白骨的吗？现在是我们问你，不是你问我们。大海就在这儿，没错。可是，你是不是从那里上岸？你和黄德良进来森林之后，在哪里起的争执？你是怎么杀死他的？不对啊，不是这里啊。 发财，你干什么要过来？不许过来！要不然我就杀了人！好，退后，都给我退后！发财退后，发财退后！你别乱来，你冷静点。把手铐的钥匙给我，钥匙啊！快点，要不然我就杀了人！好，好，我给你，快，你冷静点，快点！钥匙，过来！ 退后！打开！快！发财，你别乱来！不要跟过来！不要跟来啊！不要跟来啊！趴下！全都给我趴下！趴下！这样！好，好，好！我趴下！我趴下！快！ 好，好，谢谢。他才死了。啊？他怎么会死的？他被警方带去树林重组案发过程的时候，想要挟持一名记者逃走，被赶来现场的空军撞倒，重伤头部，当场死亡。社长，你觉得有一点？有。他为什么会有刀？ 还有，他明明认罪了，为什么来到现场说找不到地方，说自己没有杀过人？他在之前只是听到警方说在森林里找到白骨，他去到现场才发现，白骨找到的地方，跟他当年刺死黄德良的地方是不一样的。如果是真的，会不会有第三者在场啊？假设有第三者在场，那死者的身份。 不一定是黄德良啊！你是说黄玉的老爸可能还没有死？哎，化验所完成了，反向亲子 DNA 鉴定，现在把报告 email 给我们。Hello？ 什么？ 好，我马上回来。妈，木森叔死了。
而且师傅怀疑当年的案发现场很有可能有第三者。我要回去看 DNA 报告，要跟我一起去吗？妈，这就是我第二个家了。哎，这就是我妈，很年轻哦，不可以叫她安婷，要叫她 June，OK？ 嗨，美丽的6月，我是洪君，我们之前见过的，记得吧？你好，我是蓝海峰。哦，这是我常跟你提起的师傅白青雄。谢谢你一直以来对于洋的照顾。不客气，来，请坐。 DNA 报告的成绩怎么样了？等你回来吗？好了，现在可以看了。反向镜子鉴定得出的 DNA， 跟树林死者的 DNA 完全不吻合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于洋还有树林的死者完全没有血缘关系，所以树林的死者不是于洋的爸爸。根据马国警方提供的资料，黄德亮的 DNA 跟树林死者的部分 DNA 是完全吻合。会不会是18年前的报告错了？还有一个可能，树林死者的身份的确是黄德亮，但是黄德亮不是于洋的亲生父亲。那年我才15岁，就开始学人家谈恋爱。他跟我是同校，大我1年。我们2个在一起很开心，可是年轻不懂事。后来我就有了，那孩子就是我。当时你外婆很生气，逼我们分手，还帮我退学、搬家，就是不肯让我们见面。他还要我把肚子的孩子打掉，我坚持不肯。你爸爸是我的邻居，一直对我很好。知道这件事之后呢，他说要娶我，把孩子当成是亲生的。你外婆答应了。爸离开了这么多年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真相？是他不让我告诉你的。他希望在你的心目中，就只有他这么一个爸。爸真的很疼你。他一直守着这个秘密，从不让你怀疑自己的身世。那你初恋情人是谁啊？分开30多年之后，我们就没有再见面了。难道你不想知道他现在怎么样了吗？我可以帮你找他的。有些事情，最好是不要再提。知道了，你不会再问了。不管怎么样，我心目中永远只有一个爸爸。对了，你每次都提到你师父，今天我见到他，他结婚了吗？他女儿都21岁了，干嘛突然问起我师父？没事。有时候，真相好像抽纸巾，抽出了一张，带出另一张。好了呀，你的妈妈怎么说啊？你的亲生父亲到底是谁啊？真的很烦哎。我好奇吗？我们在查这个 case， 当然想要知道真相，对不对 ？OK， 他什么名字都没说，只说是他初恋情人，就这样。初恋情人？蛋炒饭来了。Yes。师母呢？还在忙着，我们先吃，不用等他。那我们先开动了，いただきます。是不是？哎，好呀，我很厉害找人的，要不要帮你找你爸爸？飞了。案子已经结束了，
而且我一定答应我妈，我不会再查了。反正我这一辈子只有一个爸爸，黄德良。但是这个案子其实还有一些疑点，怕猜。怕猜是乱说话，他根本就是杀了我爸的人嘛。我同意大香的说法，我觉得这个谜底没有完全的解开。好了啦，难得一起聚餐，就不要再谈 case 了。对呀，现在是 Happy Hour，我们不要谈公事好不好？帮你拿你最喜欢吃的炸鸡，是我最喜欢吃欧卡桑做的炸鸡，香脆又可口，一级棒！哇，是要这么有默契吗？你们两个很像姐妹嘞。好啊，我一直都想要一个姐姐。我也很想要有一个妹妹。安娜达，你又多了一个女儿了。这是某某口带回来的，他说要我们把她当成女儿一样照顾。怎么啦？不喜欢家里有小动物啊？不是啦，反正不用我照顾，只要你跟女儿喜欢就可以了啊。我是不是妨碍你想东西啦？没有啊，我打算看杂志。那不要看得太晚哦。谢谢你来接我。我听于洋说你开了一间舞蹈学院了，是跟个朋友合作经营的。很好啊，你都很喜欢跳舞的。你还记得啊？我当然记得。中学的时候，你除了跳舞就是跳舞啊。其实今天我约你出来，我是想问你一样，一样的身世对吗？你之前跟我说，你的初恋情人就是他爸爸还是什么的？没错，我的初恋情人就是你。所以当初你妈是骗我的，你根本没有流产。于洋是我女儿。事情发生之后呢，我妈就帮我办退学，然后住在亲戚家。她整天就是盯着我，不让我跟你联络。后来德良说要娶我，她就帮我做主，让我嫁给他。那德良他是？德良知道于洋的亲生父亲是谁，但是他还是选择娶我。他对我们母俩很好，所以我就打消了找你的念头。天哪，缘分的东西真的是很奇妙。难怪我在警队认识他的时候就觉得特别投契，但没有想到，我真的没有想到她就是我女儿。我听于洋说，你已经结婚，还是那个女儿。那你现在应该很清楚，为什么我没有告诉于洋他的父亲是谁？我不想让过去的事情影响到大家现在的关系。我明白，我们一起保守这个秘密 ，OK？ 小皮啊，小皮，你说我应该怎么做啊？送他一束红色的玫瑰花，再附上一张小卡片。哎呀，老土了，不如就送一个玩具熊，身上写着 "I love you"， 就不是我的 style 了。还是到他面前直接说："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喜欢你。"
虽然不够特别，但是够直接。小 P， 小 P， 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为什么我还在这里，对不对啊？对，我不能等下去了，因为线索跟你们是一样的，不会从天上掉下来，一定要自己争取。而且我再等下去，黄鱼很快就被大西洋吞没了。小 P， 祝我好运。OK，High five。这是什么？你整天对着电脑对眼睛不好的，这个可以帮助你的睡眠。真的吗？嗯哼，哎，这么热热的，我不习惯。喂，不可以拿出来啊！玉阳，我知道，我对你一直犹豫不决，拖泥带水。还是放不下过去啊。我以前伤害过小晴，我很担心控制不了自己，伤害到你。我相信，今天的蓝海峰经过了这么多，一定比以前的蓝海峰更懂得控制情绪。黄于阳，我喜欢你，可不可以给我多一次机会，让我们重新开始吗？这一次，我绝对不会轻易放手啊！对不起，我迟到了。严格来说，我没有迟到，只是蓝海峰比我先认识你。你不要这么快做决定好不好？给我跟蓝海峰有一个公平竞争的机会，可以不可以？你看到了，都看到了。那你应该看得很清楚，我的选择是海峰。我就是不服气。爱情就像龟兔赛跑，兔子只是暂时领先，最后的赢家是乌龟。我知道你是想跟海峰竞争，不想输给他，所以用我来当竞争目标，对吗？嗯。不是认真的。为什么你就是不相信我呢 OK， 我很认真的告诉你，我的选择是蓝海峰，我跟你呢是朋友，是同事 ，OK？ 难道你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不可能，我明明 feel 到你是喜欢我的。够了没有？你不要再玩了啊！我不会放弃的，我会证明给你看，我是喜欢你，而且你心里还是喜欢我。哇！你也太狠了吧！谁叫你玩得这么过分啊？我警告你啊，如果你再这样玩下去，影响我和海峰，影响我们的工作，对你不客气。好，算了，我怕了你，整天把我当裸体把他丢来丢去的，谁喜欢你啊？谁倒霉？死笨鱼，这样都 feel 不到我的真心。
哎，你是不是看到了什么？你不要装傻了。小 P 在这里，证明你之前回来过。小 P 啊，小 P， 为什么你又缩头呢？遇到事情就退缩是不对的，要像老爸一样，对自己有信心，不要还没有打就认输，知道吗？啊？好，我欢迎公平竞争，听到了吧？可以进行仪式了。把你们要找的亲人的名字和农历生日写在西瓜上，丢进大海，然后喊他的名字，叫他回来。这个方法真的可以找到失踪者？这是民间的一种传说，我不敢说一定会成功，但是之前真的有人用这种方法找到了失踪好几天的亲人。我们要诚心，希望老天爷会帮我们找到新梅。新梅，回来呀，新梅！新梅，回来啊，新梅！新梅，你回来呀！新梅，回来啊，新梅！所以你们用这个西瓜招魂仪式，真的找到你太太的遗体？经过 DNA 比对，证实是我太太冯新梅。冯新梅，林先生啊，你太太是不是作家？她是不是写了一个叫做《知心语》的专栏？是的。这个案子我有点印象，因为是半截尸体，所以法医没有办法确定她的死因。但警方怀疑冯新梅的死是因为她的老公有外遇，对吗？是我对不起新梅。她失踪的前2天，我们为了外遇的事吵过架，她一气之下就搬回娘家。我本以为等她气消了就接她回家的，怎么知道那天早上，她发了一个短信给我，说她在我相爱求婚的海边，很失望，我违背了当初的誓言。我马上赶到海边，却只找到她外套和鞋子。我担心她出了事，就马上报警。警方搜寻了好几天，找不到她的尸体，也没有她的行踪。那为什么事隔5年，你才来找我们 CCI 查这个案子？这是最新一期的《星辰丽人》，他们刊登了新梅的文章。死人的文章也可以刊登啊？那位编辑是新上任的，他对新梅的事一概不知。他是从一叠文稿中看到新梅的文章，觉得有意思就刊登了。内容主要是说，女人要勇敢面对老公有外遇，爱情不是全部啊，是吧？新梅的性格独立开朗，我一直觉得她是不会去自杀的。读了这篇文章，我更加怀疑事情可能没有那么简单。单凭一篇文章，这样就太薄弱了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没有去找警方。我是希望你们 CCI 可以帮我查个清楚。如今，我可以帮新梅做的也只有这一个了。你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尽力帮你找出真凶，还原真相。
板，哎，不好意思，请问一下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之前很轰动的半截腐尸？就是这里附近的海上找到的。哦，那是5、6年前的事了。哎，你们为什么忽然间问起这件事啊？哦，我们是记者，最近在准备一个关于狮城10大奇案的专题。对，其中一件就是半截腐尸案。听说后来家属把西瓜丢进海里，才找到尸体的。哦，是啊，那天啊，找到尸体后啊，警察在海边附近到处问人，我被问了几次。警察说我是唯一看到那女人的证人，所以啊，我记得很清楚。哇，这么说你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证人，哇，可以访问到你，我们真的很幸运。你记得当时的情景是怎么样的吗？哦，那个女的啊，穿着一件红色的外套，来我店里买了罐汽水。她打了一通电话，哎，我听到她说，我叫冯新梅。那时几点？你记得吗？我早上8点开店，不久就看到她，应该是8点多，不会超过8点半。嘿，这么早啊？那海边应该没什么人吧？哦，那边不是周末，所以没有几个人来晨跑。那个女人买了汽水之后呢？我看见那女人走向海边，后来不知道走到哪里。过了几天，就听说找到她的尸体。根据资料，林大卫是在那里找到冯新梅的外套跟鞋子。小店老板说的，跟他当年录的口供大同小异。除了他之外，还有1名晨跑的男子和清洁工人，都说看到冯新梅在这里一个人徘徊。林大卫是在那天早上8点43分接到冯新梅的简讯，这跟目击证人说的时间相当吻合，因此警方相信冯新梅在案发当天早上来到这里，发了简讯给林大卫之后跳海自杀。那只是表面。你看出什么疑点？你有没有注意到冯新梅的生日是几月几日？我倒是没留意。为什么？这跟案件有关吗？他是8月生的，狮子座，性格呢应该是非常的开朗、自信，还有坚强的。你怎么可以只凭星座就判断他不会自杀呀？哎，我是狮子座的，我才会选择这么烂的方法。你看，自杀等于自动弃权。做人嘛，一定要坚持到底。哎，不要这么担心，我生日还有几个月才到，你可以慢慢想要买什么东西给我的。如果真的想不到，就包红包了，我会拒绝的。我毕业后到台湾工作，半年前才回来担任编辑。上个月我收到这篇稿，觉得写得很好，就选择刊登。这些都是冯新梅亲笔写的。那是新梅的习惯。虽然他会用电脑，可是他就是喜欢用笔写稿的感觉。稿件上的日期是2011年，但是信封里有错上是今年。我以为稿子上的日期是笔误，没怀疑就登了。当林先生说作者已经不在，我吓了一跳。我也没办法解释为什么这篇稿到现在才寄到杂志社。也真的很奇怪哦，因为这种失误不常见。听林先生说你们在查冯新梅的案子，我找到这几份原稿，有些是没刊登过的，给你们，希望有用。我不想当爱情战场的逃兵，我已忘了前世的回眸，擦身而过。我只想记得今世美丽的回忆，重游巴黎的夜，布达佩斯的美，鹿特丹的花。这些都是我跟新梅去过的地方。可能他想跟你重游旧地。他在写完这篇稿的日期是他失踪前的2个星期。我想那个时候他应该知道你有外遇。原来他早就知道我有外遇，想用旅行来修补我们的感情。都是我不好。
新梅那么爱我就……白社长，我相信新梅对我们的感情是有信心的。那天我们吵架，我已经答应跟江莹分手，我只需要一点时间去处理罢了。她没有人会自杀的。先不要那么激动，我们会想办法帮你的。对啊，如果新梅的自杀是别人制造出来的假象，我们一定会帮你查出真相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江莹是你的外遇对象吗？她是我诊所的护士，现在还是。师母，嗨，又来打扰你了。非常欢迎。今天想吃什么？今天想吃师傅的蛋炒饭。很快就有的吃。谢谢师傅。你们不是刚刚接了一个新的案子吗？是啊，再忙饭还是要吃的嘛。案子一定很棘手吧？还好啊。你开始查案的时候就会很投入，就算来小猪吃饭都会亲自动手的。除非案子很棘手，你才会进厨房煮东西减压的。于洋喜欢吃嘛，我就亲自下厨，反正也花不了太多时间。你真的很疼他。还好啦，他是我徒弟，又是我蛋炒饭的粉丝，我不想让他失望。哦，师傅，你的蛋炒饭真的是新加坡最好吃的。你喜欢吃就告诉我，我会煮给你吃的。好啊。那师傅啊，你不觉得那个林大伟很奇怪吗？他还跟当年的外遇对象在一起的，那个女的可以算是间接害死冯杏梅的人。你们说的是不是几年前海边找到一般尸体的案子啊？你还记得啊？哦，那时候报纸有报道，什么西瓜招魂很特别，所以我记得。那个女死者不是自杀的吗？你们为什么要查？死者的丈夫怀疑她不是自杀的。啊？不是自杀的？你好像对这案子很有兴趣啊，不要跟我说是你杀他的。哎呀，我随口问问而已，我还有很多碗要写。汪婶，你怎么了？对不起啊，老板娘。你没事吧？哦，我没事，我只是有点不舒服。不舒服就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哎呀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在店里休息一下就可以了。是不是家里发生了什么事？汪叔他没事。你在这里工作了这么多年，如果有什么麻烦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会想办法帮你。谢谢你，老板娘。阿旺，他们还在调查那起案件，怎么办？老板和老板娘对我们那么好，你千万不要乱来呀！
你。